大家早。那我们今天的行程呢，是要去京都，然后要先去宇治的平等院，再来呢会去福建道河看千盆鸟居，中午的话呢会到清水寺去看之前没有进去的清水舞台。今天的天气呢真的非常好哦，太阳非常大，我们就出发咯。 Go。到了就是宇治了，那接下来就是先前往平等院。那这个时间还蛮早的，所以观光客还蛮少的。哇，雨好大！哎，有天妇罗的扭蛋。我们抵达平等院，这里现在没有人，早一点出门。9:11，因为它8:30，是不是现在很刚开？刚好，好像要买票。对，要买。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はい。后面这个呢就是平等院这边最有名的一个建筑，就是凤凰塔，是属于佛教的阿弥陀佛塔，在以前呢就是供奉阿弥陀佛还有52尊菩萨，因此得名阿弥陀佛塔。现在呢就是要离开平等院去吃一下宇治的抹茶。那我们待会去吃的那一家店的名叫什么名字呢？中村藤吉。对，我们要去吃中村藤吉的抹茶。什么呢？抹茶它有面也有冰淇淋，所以是有咸有甜。对。那我们这边预计待到差不多11点，我们就要往福建道回去。好，我们走吧。伊藤久右卫门，那我们来吃这边最有名的 ice cream， 是这个，非常的漂亮。那我们就先来吃吧，很香耶，很好吃。好，从那个平等院走过来。终于到了中村藤吉本店，那我们现在先进去吃。我们先抽了号码牌，36号，然后要等差不多26分钟。我们终于进来啦！我们刚刚点了一个甜点，就是他那个招牌的竹筒的圣代，再点了一个荞麦面。那我们等一下就开始吃喽。今天有600，是吗？上面是有一点苦苦的苹果没有味道。它的蛋糕也很苦。现在可以吃荞麦面，好像要先搅一搅。面是有点冰冰的，冰爽。我们刚刚吃完中村藤吉的，刚刚艾美丽呢，她是吃抹茶圣代，你觉得口感怎么样？口感非常的丰富，因为它是一层抹茶那个白云，在里面有玄米，还有我有吃到白玉。还有冰淇淋，还有蛋糕，蛮可以，我觉得很值得一试。我是觉得它好像也不是很甜，我觉得还算蛮好吃的，对吧？要慢慢的吃，不然口味会混在一起，会很杂乱。对，然后我刚刚吃的是那个夏天的限定的荞麦面，它那个酸梅啊，非常的酸，但是又有带咸味。所以我觉得吃下去就非常开胃。日本好像都很喜欢用这个梅子来做料，比如说做梅子饭团，就一颗梅子就可以吃完一个饭团。你终于知道那个道理了。好啦，那我们现在要前往福建道河哦。到福建道河了，接下来就是要去福建道河大社。这里就是福建道河大社。我们即将抵达千本鸟居了。谁放的？是要从后面这样看。对对对，可是这里是，这里还不是，前面那个才是。从这边开始才是千本鸟居。这里有一个狐狸的味道，就是他说越靠近神山，这个味道会更明显。
拿这个石头，听说这个石头啊，对，愿望越重的话，拿起来就会越重。那我现在去拿。那你要先许愿吗？很重哎。怎么会这样？那你要许说你要许什么？你许了什么愿？我许我要赚大钱。那果然是很重，很重，真的很重。很重。哎、欸，我觉得超重的。嗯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大家都拿起来好像都很轻松一样？稻荷寿司，花甲，他好贴心哦，他用薄冰。对啊，这家是花甲稻荷寿司，跟大家介绍。那我们现在要准备离开福建稻荷，前往清水寺。我们还要吃那个豆乳冰淇淋，它就是这样，可以这样子，然后都不会掉下来。他说这种就不能颠倒，这种可以颠倒。これは一つ。こちらを一つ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ダブルトッピングとでお願いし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啊，大胖没吃哦，那边好了。他说这个是可以倒过来的。哎、欸，真的可以哎。哦，那个豆味超浓哎，就像在吃豆浆一样，很好吃哎。那我们这个吃完，我们就前往清水寺，拜拜。沿着这个五条板啊，一直走上去就可以到清水寺啊。我们现在开热炸了，不撑伞真的不行。应该有40度了。好热。Look at me sometimes, like all you want to do is run. 我们从五条板一路爬上来，啊，虽然很近啊，可是沿路都是上坡，有够累的。跟之前走的路不太一样，之前是从奇缘那边走过来。我们是从二条、三条那边开始逛，这是倒着，还有好多阶梯啊！哇，终于我们又来到了清水寺了。之前来清水寺的时候是冬天，那时候很冷，然后请橘子帮我们拍照，那是一个蛮棒的回忆。你现在呢就先进去清水寺里面吧。现在时间已经4点，他今天开到晚上6点半，好像也还好，进去可能一个小时，出来差不多5点。希望那个时候外面的商店还有开。之前在整修，所以我们就没有进去了。今天要进去这里，我们现在买票，我们要进去了，走吧。刚拍完的清水舞台，哇，这超多人的，不愧是超人气景点清水寺。那我们现在去艾美丽说有一个在清水寺才能买到的樱花，樱花的，那我们去看看，看看是什么东西。我们买完了在清水寺才有贩卖的开运铃铛，是樱花形状，很可爱。为什么在一起？你拿下去看，它那个柱子是，因为它没有，它是木栓型的，所以是一个一个，所以它是往下盖的。你拿下去看，它会看到它的建筑结构。Go！ 这个阶梯还真高哎，我们来算算这里有几阶，1、2、3、4、3、2、3、3、3、4、8、4、8、5、8、6、8、7、8、8。89阶啊，
我没有在拍照哎，我在录影哎。请问您刚刚要跟我说什么呢？您是要跟我说什么呢？你看啊，我说是木桩这样一阶一阶的卡榫卡住的，没有任何一个铁钉。对呀、啊。它的特色。对呀、啊，没错啊，哎呀、啊。哎呀、啊，对啊，哎呀、啊。它也是冰的，也是冰的。清水寺大概就这样子，拍拍照。我们等一下呢，会去逛清水寺下面的二年坂那边，跟三年坂。最后走到花径小路晃一晃，然后再去看一看那个秋分的桥。然后今天的行程就大概这样子。这就是我在台湾朝思暮想的小火锅，我来吃吃看它是什么味道。趁它快关门的时候，终于买到了，吓死我了！哦，冰冰凉凉的，它有一点咸咸的醋的味道吗？对啊，吃起来很清爽，很清爽，清爽，对，很清爽哎。这减肥圣品。哦，夏天吃这个很好哎、好吃，很舒服哎。那我们就继续逛哦。我们现在来到了高台寺天满宫，而且现在可能是已经收摊了。然后在这里发现了一个超大的观世音菩萨。现在呢，来到了八坂神社。八坂神社的广场非常大，我们终于又回到了当初求婚的地方，还是来这里看一看。就是这里啦、当时橘子就帮我们拍照，我们来这里照几张相好了。已经很久了，2018年到现在，他就是站在这个桥上帮我们拍的。你去站在那，我拿我的相机帮你拍。现在呢，要前往花见小路，但是好像有点晚，不知道有没有店开，反正就去看看，因为那边晚上点灯好像也蛮漂亮的。到了花见小路，今天整个行程呢就在这个花见小路结束啦，非常的充实哦。然后从早上福建道河一直到刚刚清水寺，然后又来到了一本桥，再来又来到花见小路，哇，整个行程跑了这一整天也是非常的累，而且今天也非常的热，是我觉得非常值得啊，每个点都有跑到。那我们京都这一次的影片就到这里，那明天的话我们会去岚山，那我们就明天再见咯，拜拜。